那么这期视频我们来简单的看一下 CG 改件以及 Q 核心的改件外加。那么包装是比较随意的，这个都无所谓了，里边的东西其实也不是特别多。先来看一下 Q 核心的外加改件，一共只有两块板件，零件锐度处理的还是比较不错的，看着不是特别的肉，但是这个零件表面是非常的粗糙，一点也不光滑，而且流道和水口都真的是特别特别粗，处理的时候真的是需要注意了，我生怕把我的水口钳给干断了呀。而且 Q 核心这个外甲零件是没有任何编号，也没有提供说明书，基本上只能使用商家给发的商品图，然后看图说话了。 CG 尖盾杆件的零件也确实不少，并且带有一个简易的说明书和一张水贴，从造型上来看是翻模的 MB00Q 的尖盾，通膨件的发色和通透度相对来说还是比较不错的，但是表面并不是特别的工整，打磨一下这个效果可能会更好一些。本款杆件的手臂连接件看着还不错，希望连接的稳定性能够好。蓝色板件真的是特别差了，这个飞边和表面的质感真的是非常拉，基本上只能通过打磨进行处理了，而且这个工作量可能还不小。剩下的零件就是金属成银色，但是这个质感会比较怪，整体的边缘处会有一些比较通透的那种感觉，感觉用料不是特别扎实。那么板件我们就先看到这里，剩下的时间我们来看一下这两款改件的具体测试表现到底如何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 CG 的这个剑盾改件，据了解这个改件是在万代 MB00Q 之后大班8822之前出的，造型以及展开可动都是 MB 的规格，不过从零件的质量也能看出来确实不是特别好，整体的可动也都是常规的配置，简单的来看一下就可以了。这两个大的剑刃安装依旧是不是特别好，这个部分需要针对于蓝色零件的卡位进行一定的消除，个人建议用水口钳给它削掉一半就可以。同时所有的零件如果想要好好做，我个人是建议全部打磨一遍，飞边和表面这种多余的东西会非常的多，尤其是这两把尖刃的部分，飞边会阻碍安装，并且这个部分对于后续的可动也会有很大的影响。再来就是所有的零件基本上都是需要进行扩孔，太阳炉需要胶水进行固定，两侧的尖刃也是需要蓝定胶进行加固处理。说明书上只标注了正常拼装的顺序，并没有提供安装在手臂上的说明，并且零件的编号都是比较混乱，这里我给各位说一下，在太阳炉的部分需要安装这个带有连接卡榫的零件，然后在拼装剑舞的时候不要拼剑柄的部分，只保留剑身，同时这个部分也需要安装一个粗的圆柱形零件，但是这个零件让我搞丢了，各位自行脑补一下吧。这个部分处理好以后，太阳炉前的透明件不要安装，直接把出行卡榫插在上面就可以了，这样剑盾就已经安装完成。最后就是这个手臂的连接件，这个连接件的质量确实挺差的，单看板件还行，细节什么的都比较不错，但是组合起来真的不行。尾端的卡榫是需要消除一半，然后用胶水进行固定，同时这个连接件只能安插在左手臂上，并且固定卡榫和铁创骨架以及大班可动手的适配度非常差，所以我这里直接使用胶水进行加固了，最后这把剑盾安装上去就可以，滑槽的稳定性比较不错的。 Q 核心的外甲没有提供说明书，也没有提供零件编号，只能看图拼装。胸部的驾驶舱上方的蓝色外甲以及前端的白色外甲都是改件，胸口的白色外甲和舱门的蓝色零件都是需要进行扩孔，其他的部分需要胶水进行加固，这个肩甲部分还需要原本的肩甲连接件，直接左右合上方再安装一个白色零件就可以了，并且肩甲的安装也是需要胶水加固。小臂部分外甲是直接进行安装，这个部分也是需要胶水加固，手腕部分的蓝色零件也是改件进行替换，需要注意的是这个部分的方向这个刻线要放在前面。前军甲需要原本的连接件，但是卡位完全不匹配，需要把原本的零件卡损进行消除，用胶水加固，然后裆部前端也是需要安装改件。侧军甲没有挂载 GN 剑舞的卡损，单纯的一整块球形冠节和大班不是特别匹配，需要打磨处理，后胸甲直接安装即可，但是内部的偷胶会比较明显，没有提供内衬零件。大腿外甲直接进行更换，但是最后这个部分会有一个比较明显的缝隙。蓝色膝盖装甲是需要原本的零件，这个部分大半原件卡损和铁创安装的时候会比较松，需要加固。膝盖中间的这个圆形零件也是需要胶水加固。小腿推进器盖板上方的零件是一个单独的分件，需要胶水进行加固。腿部左右合直接更换，这个部分也是需要胶水。以上就是本款 Q 核心外甲的所有内容了。这两款国产改件说实话质量都不是特别好，只能说如果有兴趣的玩家可以简单的参考一下，但是这个外甲我个人还是蛮喜欢的，所以如果有想法的话呢，我个人优先推荐买这个外甲，然后简单的修一修给它装上去也可以，至于这个GN剑盾改件就看玩家自行的选择了。